快过年了，我们这边的猪肉降价了。我跟大嫂两个买了这么大一堆肉，你看。一会儿呢又想做一点那个腊肠，然后我又买了一点肉来熏。因为自己家里面已经没有腊肉了，被我卖完了，熏一些给自己家里吃。熏这么大一块排骨。二个肉的那。本来开始了，腌制肉了。天啦，我就。我懂懂啦，好。哎呀，对，油哎，但是点了，这个还有点油啊，这个肉烂了，你看前面那烂掉了。烂掉了。烂掉了。烂掉不要，拿来给爸爸。给爸爸，再去洗一下啊。这什么？卖肉的说过两天就不卖肉，他卖牛肉去了，到村里面去买指头土牛肉，来卖牛肉，过几天我们就去买牛肉去。这一激动吗？来，爸看看一下你的眼睛了。对，他连眼睛上不知道长了啥东西呀。两边都有有没有朋友知道的？用啥来给他搞定？两边都长。两个眼睛都原来是肿了一点点，后面呢消掉了，所以它现在肿得很大。一开始它是可能眼睛痒了，一直搓揉，现在就肿了两个红红的，像两个痘痘一样。要不要去看医生？不带医生。看，等一下带你去看。等一下去看医生，到我们隔壁村去看一下。哎，妈妈，哎，哎，妈妈，哎，这么大一坨。你两个起来这么早，拿个给哥哥吃吧。我不想吃啊。准备年货啊，过年了。过年啦，这才是年的味道。忙忙碌碌的。辛苦一年，都盼了几天大口吃鱼，大口吃肉。年没有大口吃鱼，好像自己已经没吃了不一样啊。以前是那样，以前不那样。以前是没肉吃，确实是。以前没肉吃，就是看过年吃肉，你就是看着过年吃那2块肉。你应该叫我起床啊！起床啦！拜拜。要接吗？你去那边住吗？不去，只是到晚上的时候6点姐姐就回来了。姐姐，你去广西了？嗯，去广西睡觉了？不是，今天呐？我们就今天晚上的时候就回来了。晚上也回来了？嗯，我们2个要嗨了。要灌肠了，你先把它冲好，我来冲。灌肠，灌你。哎，那个推进去的那个没拿。哦。这个其实可以不用。啊？可以不用啊，用手擦就好了。今天我们买了1000多块钱的肉，做各种我们侗族这边的特色美食。我们现在要灌腊肠，这个肉已经切好了，等一下呢还要炸扣肉。然后还要做那个酸骨头，酸骨头大家肯定会比较陌生，因为很多人都没听过，也没吃过。今天我们样样做一点，一会儿还要擦扣肉。我告诉你，我同学他今年就在那里找那种我们准备做的那种酸肉啊，酸的那个，就是那个骨头的那种酸骨头啊，嗯，酸骨头
它就是很想那个。很多人可能很好奇，很想尝一口。酸肉很多人都说是黑暗料理了，酸骨头那就更加黑了。这个东西我不会装啊，对。咦，我们这个肉贴太大块了，我跟你说，大嫂。啊，太大块了吗？然后塞不下了，只是这个棍长太小了，只能用手来了。你这个肠不是这样做的，应该你是这样子的，我也没注意到，要把全部塞过来，先把肠全部套到上面来，全部倒进去啊？对，那你搞错了，对，把这个出来先，嗯，要把这全部套到上面来，再。我没用过这种的，我。它怎么自己下来那么快呀？没事，我们不用做太大，因为这个肠也很薄，小条点没事。我们这次做的这个腊肠是比较瘦的，人家说要做三肥七瘦，我们这个是一肥九瘦。戳几个孔排气。你要补铁，快点饭。回来。一本肉，你看就得这么几根。其实做这个就是为了吃肉。对呀。啥都做一点，这样才有过年的味道呀。你现在做了要正月里才能够吃。这个漂亮吧？漂亮。泡到水里面来。漂亮。哇塞，这一块你看这个花，看这个花。我们现在制作的是酸骨头哦，这里面呢有骨头，都是排骨比较多哦，还有那个，因为光骨头我们觉得肉不够多嘛，所以又加了一块前腿肉，所以这里面呢都是肉的多。这个酸骨头呢，我们现在是先用盐来腌制一下，我现在把它拌均匀，因为这个工序比较繁琐，今天是做不完这个腌酸肉了啊。因为到时候我们还要蒸糯米，这里面还要放糯米，还要放高度酒，工序比较繁琐。先把盐放进来腌制，要腌制几天，再拿来做。大家如果说也想品尝一下我们这边的这个黑暗料理，腌骨头、酸骨头，想制作的话可以问三嫂啊，我毫无保留的教大家怎么做啊。但是前提要你们吃得来，很多外地的朋友是吃不来的。